Hello， 大家好，这里是 Music 正在看，我是老郑。在众多的歌手中啊，有这么几位，他们唱的歌啊，不需要歌词，光是吟唱就会让人欲罢不能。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那些神级的吟唱现场。每次老郑在做这类视频的时候啊，总会想到这场周深和郭庆合唱的《大鱼》。这个现场在很多人心中啊，也是一个经典。两个空灵纯净的声音搭配在一起，真的是宛如天籁呀。最近在某综艺中，周深和郎朗这对神仙组合共同演绎的《幽灵公主》更是让网友直呼头盖骨要起飞了，也是让一众嘉宾看的是目瞪口呆啊！能把一个搞笑综艺瞬间变成顶级音综，真不愧是海妖周深啊！其实这首《幽灵公主》啊，霍尊很早以前也翻唱过，不同于周深的空灵，古风少年霍尊清唱的这版更加仙气逼人，有种悠然出世的感觉，十分有他自己的味道。《还珠格格》第一部的片尾曲《雨蝶》可谓是经典中的经典，海豚音公主张靓颖和小天后邓紫棋的搭配展现了一场华丽的感官盛宴，特别是在高音的部分，两人哼唱对方的成名曲，让老郑听的是如痴如醉啊。好了，节目的最后我们再来听几个封神的吟唱现场吧。喜欢本期视频的记得点赞关注，我是老郑，我们下期再见，拜拜。